讲过的时，你拢会问讲，佮煞来咧？论真，大部分的时，我嘛无定着知影，煞落来会有啥物代志发生。冰毋是无去啊，是变做软烧烧的冰。你嘛会用讲，冰是甜苦苦的水。露水像什么？滚团，白色都没有嘴巴的怪兽啊，摸起来软软的，很像棉花糖一样。那露水不见吗？他睡觉的时候没有不见，他只是把自己藏起来而已。有甜苦苦甲软烧烧，规定看袂到的物件，就是时间。发现又有一个，这边有。小螳螂在哪里？他已经跳着，妈妈说他已经跳走了。你看会到啥？看袂到啥？物件看袂到，无定就是无去。小鸟头今天不在。就在那一棵树里面，在那里面，你看到吗？就算讲看袂到，永远哪有伫咧？就算讲即马无伫咧，小等的嘛会转来。很甜哦，苹果、橘子、鸭鸭、香瓜。再小细一点。什么都不见了，还有一点点。盐毋是无去啊，是甲水甲做伙啊。水看起来无改变，毋过嘛已经毋是本地的水啊。啊！我看到了，妈妈被我发现了。要数到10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在找了。偷偷我甲你讲哦，看会到甲看袂到之间，有一条秘密航路。我在树叶上顶上。找到了，被找到了，被找到了。妈妈，找到你了。不要躲了！哎，妈妈不要躲了！看会到的甲看袂到的，拢有伊的意义哦。就亲像无讲话，嘛是讲话一部分。有当时啊，看袂到的物件上遐目，嘛搁较重要。我想把它埋在地底下，因为它才可以在地底下睡觉生活。那我来挖土了，要挖几层楼啊？你想要让它住几层楼的房子？我要让它住地下，很低很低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你即马所听到的，凡是就是我无讲出来遐个话。
神明的礼物。好。你叫阿公婆。消息是一种特权，一份礼物。消息是自由，是魔幻。消息是创造。消息是为爱家己了后，才开始去爱这个世界。会消失去的，才互人知觉到珍贵。它怎么会死掉？因为时间短短，所以才会当永远伫遐。因为会消失，咱才和世界斗阵。哎呀，妈妈跟阿婆也有把猫咪埋起来哦。你知道埋在哪里吗？就在那个角落里。那个角角，树下面。我觉得你是猫咪变的。它在哪里？我看不到。在土里啊。土里。对啊。就跟你今天买小壁虎一样。但是我看不到它的耳朵。在它身上长出了一棵好大的树。第一家。第一家。本人就在里面吗？对啊，但你还是可以跟它说话。你跟它说话，它还是听得到的。你讲你好吗？我们都很好哦。我会照顾妈妈，请你放心。你也要好好的哦。你讲，手电筒好像快熄掉了。那晚上没有太阳的时候，太阳是不见了吗？它只是变成月亮而已。那仙女去哪里了？仙女棒在的时候，仙女就在；然后仙女棒消失之后，仙女就不在了。仙女回天上了。嗯。月亮没有出来的话，它还在吗？还在呀，只是被乌云挡住而已。晚上不是有去看那个猫咪的？那就是把我以前把我埋起来的那边啊。小壁虎呢？它去哪里了？它只是爬走而已，它还在。它埋到土里没有不见，它就变成天使，
小壁虎就在天上了啊，也会长出一棵小壁虎的树。那冰块融化会不见？会呀，冰块融化只是变成水而已。听故事的时，你常常会问讲：我煞来咧，煞来吼，较细声咧，你听看卖？爸爸，太阳已经不见了啦！更轻轻止刺落去，敢若弹一声，永远袂搁重来，互咱同齐演奏乐曲，无声的迄搭。好听吗？还有吗？小 T T， 对，好棒哦！不追求成为专家。我觉得爱是。这个像我们